怪异症候群二，我要不要先说明一下？就是我玩了大概20分钟吧，然后忘记录影了，所以直接再重新再看一次。刚 刚是在做梦啦，对啦，这样子就可以稍微快速通关了吧？因为都看过了啊，大概到老奶奶送医院那边吧。没差啦，好不好？长辈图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作者特别喜欢用长辈图、趁现在，你们可以跟我解释一下曲子乡的都市传说到底是什么、我真的不知道、有人说是对别人下诅咒，然后。曲子箱里面是放着八个人的尸体，八个人尸体的部分之类的。你要不要解释一下？故事蛮长的，简单的讲一下可以吗？是一种诅咒，把祭品放箱子里送给要诅咒的人。那他如果不收你，是不是诅咒没办法成功？这代主角兵士嘛，有1到8开，数字是祭品人数，咒杀小孩，还有能怀孕的女人。那我要怎么解除诅咒？我把曲子箱偷偷的放入别人家中。然后他们家就会小孩，还有女人就死光了这样。啊，橘子香就是蟑螂屋啦，效果就是这样子啦，就蟑螂屋嘛，把箱子丢掉就好了。应该是吧。第一章，曲子箱。故事一开始，曲子箱是被封印在橱柜里的。小朋友从橱柜找到，不小心解除封印。小朋友手贱把符撕掉了之类的，对不对？使人不快的气息。这边我们都看过了嘛，稍微就快速的拿东西，然后进到那个警察局那边，不会很久了。去存档一下，然后这边开枪，对不对？这些我都会了嘛，所以就无所谓了。对同伴开枪是没有用的，我一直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不行？爽杀！你们知道为什么这个枪不能对一些 NPC 开吗？这道理就跟元气玉一样啊！你看，我对着猫开枪，它也不会死；对着同伴开枪，它也不会死。直接冲了！枪在手，跟我走！靠！邪气，这边有些东西要触发。我这次才看到，原来旁边这个窗子会有一个脸偷看呢、我现在才发现，但是出现超瞬间的，就一下子而已。你们一定没看到，对不对？刚有说，我刚才看见了。没有，我刚有看见了。我觉得很不方便的是，他举枪的时候我不能过地图，如果可以的话就超棒。
蓝光显示邪气之门已开。冰室自从跟美琴结合过后，取得了感应邪气之物的能力，超屌。老太婆已死。嗯，两次都没看到，只有一瞬间而已，而且很小一格啦。你看了你也不知道那是人是脸还是什么东西啊。有时候我觉得，他们在解决这些诡异案件的时候，胆子都超级大呢。他们都敢一个人就是去面对这些未知的一些恐怖的东西。这样，如果是你们的话，你们敢吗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是不敢的。太夸张了，有点诡异，有点可怕。阿小。不敢，有枪，你要像冰室这种蓝宝石喷射，你才打得到，好不好？他这个根本就不是普通的枪吧？这等于是那种灵丸射出呢，那是有灵力的，谁跟你普通子弹啊？干！蓝宝石喷射，哇，那个我现在才看清楚，那个是没有脸的那种，那个叫什么？长脖子怪吗？一路爽杀！无脸女，无脸女好像是日本从古至今的一个传说怪物嘛？啊，是不是还有那种脖子会伸长的？那个叫什么？长脖女，长脖女。长久的勃起曲子香静候曲子香是不是就是静候啊？因为那个字的意思就是说让你没有后代啊，这种感觉。不妙，不要碰。专业诚信交给冰室。这张图要看过之后，钥匙才找得到。静候是另外一个故事哦，那为什么会跟这个尬在一起啊？还是说有关联啊？踢别人蛋蛋也算是静候。靠北，我拿到什么东西了？哦，没有，我要去找钥匙。静候是在说一个屋子里有一个奇怪的传统。哎、欸，靠北走错了，这里啊。噜噜噜噜，只是把故事凑在一起了哦。房间是以后才要来吗？上面这边，你现在上来是完全没东西嘛？没错吧？没错，没加入血手印，一直在不知的，不用。后门，我觉得怪物要出来还会附赠位置，好棒哦！这傻小，
有时候画面太暗，我都看不清楚它到底长什么样子。什么光头小珍之类的，外星仔。哎，你们仔细看光头小珍的正面，其实还蛮可爱的。他眼睛是那种，眼睛是那种长长形的，两条眼睛这样，有种可爱感。他做脸啊，对对对对对对。你们没仔细看，哦，这里啦。刚刚没有记录玩到的部分就是这边啦，啊，后面就不知道了。知道钥匙在哪里之后，其实还可以过蛮快的嘛。为什么免费仔的名字要用问号啊？我们不是早就已经玩过一代了吗？这世上黑暗中，无论到哪都是黑暗。他一定是借高利贷借太多才会这样觉得，人生无望。拿来当箱子的小孩，意思是说，刚刚我打的那个长脖女也是喽，都是被做成祭。被做成箱子祭品的道具。哎，这边的音效档案为什么这么烂啊？对，你看，对，那个吱，这是录音没录好还是啥小？跳进海里死死算了。什么东西？铁锹，被淋湿喽。好，这边能够再黑一点吗？好像可以点火。我身上没有任何打火机。好悲。我开完枪会有滋滋滋滋的声音呢。好烂啊，这边的音效。这里刚刚是看到小春的房间吗？鬼吃人，换弹夹的音效，狗屎！这些警察身上都不带手电筒，也不带打火机，或者是一些公用性能道具这样。因为你要出去办案嘛，你在人家的房子里面，你可能还需要带绳子啊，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这样。哦，可以开。赖打！看这扇门是指这种纸门啊，木纸门。基本上你不用铁锹，你就可以直接这样，啪啪，然后就进去了。这样，这傻瓜拿铁锹。为什么会晃晃的？哦，大雷！哦！啊！靠背！干的阿达一族！这个地方开枪都有怪声，妈的！那该不会是解谜吧？游戏中点火从来不会有光亮效果，为什么啊？这他妈太黑了吧！欸，小春欸，先翻一下他旁边的东西，这边有什么宝物之类的？高级壶，哦，钢丝剪，找到你喽，春子君！那么变态的说话方式，我记得大哥哥你是。复活了！
他奶奶其实没有死哦，我以为他奶奶坐在那边已经挂了。把它滚着玩之后，奶奶身体不舒服。他是说把箱子滚着玩哦。完蛋，这是不是就跟都市传说一样，就是小孩子乱玩箱子，然后就解除了封印，这样对不对？来吧，跟大哥哥走。他会跟着我哎。来吧，蓝宝石喷射，喷的村子满脸都是。靠背，挤沙小，他挤在门口完全不能动哎。这边啊，你要去哪里？跳海去。现在我就纯粹把他带出去而已嘛。这个走路方式跟之前怪物在追逐的 AI 是差不多的。记录一下。喂，动画中。成功了。怎么那么简单？我以为会有大怪物挡着嘞，没有。哇，车子开了就走了。怎样？这边技术能力不足，做不出 CG 动画。我只听到了鬼叫的声音，哇！然后他就紧急刹车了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他就突然停车来打鬼了，对不对？有东西挡住我们。哇！下雨的时候，正好可以让我的蓝宝石喷射发挥最大的实力。这边不能记录啊。靠北好难瞄准哦。这个不打太快，它升很快。哇！我又没有被碰到，又不能记录啊。继续吗？哎，可以啊。蓝宝石喷射的有效距离只有5公尺。他妈的，5公尺你已经被Dio打爆了，好不好？这人物在开枪的时候好有动感。成功了，啊，村子嘞？我刚刚把灵力用尽了，必须睡一天才能好。嗯，后面这个免费仔是不是也有什么武器之类的？比如说次元刃啊、次元剑啊，有没有？然后那个翔太，对不对？一代那个博士学者，他就是拿蔷薇之鞭啊之类的啊，然后这次美琴再出来，对不对？他就可以放黑龙波啦，估价补没有啊？村子可以放黑洞了，哎呀，真的。可以放哦，神作，我信了，你虎烂我也信了，我信了。哎，翔太，这次多了一个角色，是那个小木嘛？他就好像是一个吐槽角还是讲解角啊？就是你需要小木这个角色去跟每一个重要人物有一个关联在这样。他这个第一章游戏时间多长啊？我怎么感觉好像会很久啊？橘子香是吧？小鸟香，
曲子的日文应该是 toriko 吗？然后它听成小鸟，小鸟也是 tori 吗？懒教香，道教咒术之一。哎，它会说明呢。kotori。用雌性动物的内脏或血液填满，献上儿童一部分，还有活祭品肉片。你牺牲的儿童或者是肉片越多，效果也会更大，是这个感觉。那我要做一个千层曲子箱，放了1000人的肉片在里面，哇哇！八开是究极形式，就是八个人嘛。所以刚刚那个我们遇到的箱子是八开的。把箱子送到对方家中，埋在居住范围内。哦，中诅咒，针对女性和儿童，内脏会渐渐被切断。哇哇，那老奶奶是也要死了？这个咒术怎么感觉这么邪恶啊？我就是看你不爽，对不对？然后去你家，可能周边吧，啊，你家有土地之类的啊，有个花园啊，我就箱子种在里面，然后过一段时间，你家小孩、女人都死光了，这样。就是他们家有曲子箱，是因为被怨恨，所以才被种的。被村子拿了出来，玩弄了一番。我现在才发觉，免费仔裤子上面是鞭子还是什么？我会有女生可以操作吗？该不会我从头到尾就是要操纵兵士了吧？血还会收回去。大小，有一个小女孩在这边呢。干他妈的小空间，然后要我只能正前方开枪吗？我蓝宝石喷射不能说斜的角度这样子吗？全方位喷射不行吗？就可以上去了吗？要开枪啊！这边不能记录哎，我想一下去记录一下。没有心情调查哇，上去就杀怪而已哦。那个像水管的吗？哎，真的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乱捡人家家水管，这是神之这么小。拿到绳子，然后不知道干嘛。想不到吧？你他妈的当然想不到啊！谁想得到啊？上楼来到神坛房间，调查左上的裂缝。
哦，这个啦，哦，这上面这个裂缝啦，哦，干，啊，记录，这么小一个缝，我他妈冰室就可以钻进去哦。哦，跳动。吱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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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个回音在。在哪里啊？书籍，真暗。我身上应该有打火机啊。哎、欸，啊干！我操！仓库翻！耶、yeah ！嘟嘟嘟嘟！下来呀、啊！哇哇哇！虚无声。啊！要不然直接逃跑吗？血好厚哦！是喷射！耶！小钥匙。哦，回到一楼了的左边房间的啦。这小钥匙是开取纸箱的吗？没有那么蠢吧？我干！啊？RPG 的音效听起来好烦、啊，开始毒气蔓延，邪灵的懒觉味，但我没办法呼吸。箱子在哪里啊？分子的房间。符咒。时间还是在跳呢，我要回去，我不能记录，回去对箱子用符咒。怎么无形力量啊？干！V S 怪异一 A 是大小，妈的！我靠！哇，好斩眼拳啊！有没有记录啊？怪异 A 是 BOSS 哦，我明明还有两分钟，怎么只剩一分钟？把我的时间还来！成功了，成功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这边是直接传送啊！这怪 EA 完全没有写说是什么东西啊，好像是类似一个雪女，是不是？白头发的，然后会斩影拳这样。安迪啦，安迪的怨灵。我希望接下来的关卡可以在比较亮的地方看。要不然太黑了，有时候真的闪避不及耶。算是成功了吧，封印了，对不对？哦，哇，他们在说不能轻举妄动，但是冰室要去封印呢。这下肿了，埋葬。哦，我在埋了啦。
买起来就成功了，不会被人接近，不会生效。哦，直到箱子化为尘埃。就是没有人知道了，也不会有人受影响了。这样，比如说啊，把屁孩埋在树海中啊，没有人受影响嘛，对不对？没有灾害扩散啊，事件就解决啦。屁孩灾害啊，有没有？都市台湾都市传说之一，屁孩。嗯 ，YA 就等于是箱子的 BOSS 啦，这样就等于是解决了取纸箱了。可是我这样想起来，取纸箱其实有点本末倒置哎，因为你要杀八个人当祭品放进箱子，那你干脆直接冲去你要放箱子的那个家里面，把那家人全部干掉，不就没事了吗？我还要去哪里杀八个啊？这太麻烦了吧！嗯，是是是是是。这是一种仪式才有味道，懒觉味吗？邪灵的懒觉味，每天闻，每天闻。你就不知道这是懒觉的味道，慢慢的你的鼻子就烂掉。住在这个家里，每一个人都会有鼻炎、鼻子支气道过敏的奇怪病症发生，没有人知道怎么回事。你们会以为这是代代相传、遗传的病，其实不是。你们家一定被人中了懒觉香，每天闻着懒觉味，懒觉都市传说。我现在就已经创造出了哦，台湾都市传说之二，懒觉香。你们家里或者是你们有鼻子过敏的，对不对？最好去到处去看看你们家周围有没有被埋着懒觉香。这有一家其实已经病好了嘛。所有人都害怕我，他应该知道自己家的身世了吧？这样想起来，我可以操纵美琴开枪吗？身上可能又多一些武器啊，像死死落丸啊，还是什么？然后后面。美琴可以120%，干肌肉美琴，互娱美琴，只是消灭还不够，只要还活着，一定会。我死去之前要消灭那些家伙，这个是对神代家或是对基野家他们有怨念的人的说话，对不对？但第一章应该 over 了吧？哎、欸，没有嘞，我找到一个记录点啊，然后就下次再玩这样。取纸箱太恐怖了，让人不知不觉死于非命的诅咒。丢了吗？下次再玩怎么样？还不错啊，我只是没想到这一代、二代啊，竟然是以动作的方式在玩呢、啊。我先停在这边了，下次再玩。后面。有人说二代也是有四章嘛，啊，后面的都市传说就看看下次再玩是什么再说了。有一些真的比较冷门啦、啊、真的，我几乎完全没听过的，哇，好吵。慢慢来啦，慢慢玩，觉得不要再一直找钥匙，我就谢天谢地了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找钥匙可以，但是你不要整篇都在找钥匙，一个小时都在找钥匙，累死了。我先把这个游戏关掉了，下次再玩第二章了。